疯了啊！就在刚才，以色列呢率先进攻了伊朗，而且不仅是空袭啊，地面渗透的特工也已同步行动。伊朗境内的重要的国家机构都已遭到了袭击，哈梅内伊本人呢都已经撤出了德黑兰。几个小时以后呢，伊朗的反击开始了。革命卫队发射的导弹袭击了巴林、阿联酋、科威特、卡塔尔等地的美军基地啊，目前还没有具体的伤亡报告。胡塞武装也表示将封锁红海海峡。各位早上、中午、半夜企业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啊，我是武然，我为大家带来最新有关于美国和以色列进攻伊朗的情报和分析啊。根据《纽约时报》和半官方的以色列法尔斯通讯社在2026年2月28日的最新报道啊，美国和以色列已经正式对伊朗发动了军事打击啊。随着2月26日美伊日内瓦谈判的彻底破裂呢，中东火药桶爆炸其实也就是时间问题了。虽然说这一切都在意料之中，只是没想的来得这么快啊。以色列呢作为先锋率先发动进攻，紧接着完成了20年来最大规模集结的美军肯定会全面下场的。美以联军呢将通过持续不断的防区外空袭，彻底摧毁伊朗境内的核设施和导弹基地啊，利用高科技手段定点清除伊朗的军政高层，并以此为契机呢，全面瘫痪革命卫队的镇压机器，最终扶持早已沸腾的伊朗国内反对派上位啊，完成政权的更迭。在分析美以联军的作战计划之前呢，我们必须要看一下前几天在日内瓦发生的事情啊。谈判中呢，美方的底线是什么呢？美国呢提出了4个不可谈判的条件。第一呢，要求伊朗实行零浓缩铀的政策，彻底拆除福尔多啊、纳斯坦和伊斯法罕的核设施。第二呢，交出现存的丰富度高达 60% 的浓缩铀啊。第三呢，限制其弹道导弹的项目和射程啊。第四，彻底切断对真主党、胡塞武装等抵抗之胡代理人的资金和军事支持。伊朗方面的反应是什么呢？代表阿拉格齐呢试图玩弄拖延战术啊。伊朗提出愿意向美国公司开放庞大的石油、天然气和关键矿产的投资权，以作为经济的诱饵，换取美国承认其和平核浓缩的权利，并解除制裁。同时呢，对于弹道导弹项目，伊朗的最高领袖哈梅内伊亲自下令啊，绝对不容谈判，因为如果手不够长，够不到以色列，那就等同于输掉战争喽。美国伊朗这波聊的是没有任何的价值和结果啊，伊朗人有点死鸭子嘴硬的架势啊。试问，在2艘航空母舰和300多架战斗机的炮口下，德黑兰真的以为可以用几桶石油的开采权就能打发掉决定彻底控制石油的华盛顿吗？特朗普政府显然失去了耐心啊，他们此前给出的10到15天的最后期限一过，那就开打喽。开打前，其实我们应该能够猜到啊，以色列一定是开第一枪啊。根据《华尔街日报》的深度披露，白宫的高层顾问们在内部讨论中强烈倾向于让以色列开第一枪。为什么呢？是因为政治上好算嘛。如果美国直接不宣而战，在国内和国际上面临的政治阻力会非常大，毕竟堂堂大国不宣而战，面子上就有点说不过去啊。但如果以色列先动手，伊朗为了报复呢，必然向该地区的美军基地或者以色列发射导弹啊。到时候美军再以自卫和保护盟友的名义全面下场，不仅师出有名，更能获得国内选民的绝对支持。这种以以色列为诱饵，美军下死手的劳动分工，其实在灯塔国就是一贯的套路啊。从战术层面看，以色列完全具备充当先锋的实力啊。以色列的空军呢，拥有中东地区最强大的隐身突防能力。在去年的12天战争中，以色列的 F-35就如入无人之境啊，彻底瘫痪了伊朗的 S-300防空系统，掌握了伊朗领空的绝对制空权啊。这一次，他们将挂载自主研发的狂暴超音速空对地导弹和斯派斯精确制导炸弹，从数百公里外进行防区外打击。以色列打完，美国是否要下场呢？这是要看一下28日晚上到1号的上午，千万不要低估了这次美军集结的规模。这可是自2003年伊拉克战争以来，美军在中东进行的最大规模的兵力囤积啊！目前呢，部署在该地区的美国海军和空军的地面和后勤人员总数高达4万到5万人，而且美国海军还部署了2艘10万吨级的核动力航母，一艘呢就是林肯号，另一艘呢就是世界上最先进的刚刚马桶爆炸过的福特号了。福特号呢是结束了加勒比海的任务之后，长途跋涉，目前已经抵达了地中海，停靠在以色列海岸的附近。
护卫这2艘航母的是多达13到14艘阿利伯克级导弹驱逐舰和巡洋舰。另据开源情报显示整个中东战区目前已经集结了超过330架美军各型作战飞机2026年2月24日，美国呢破天荒的将 F-22猛禽战斗机呢部署到了以色列南部的奥夫达空军基地这是历史上绝无仅有的美国长期以来避免在以色列部署进攻性的武器，但是这一次禁忌要被打破了。F-22的任务非常明确，利用其卓越的隐身性能呢，第一波攻击中直接撕裂伊朗的防空网络，为后续的轰炸机扫清障碍。同时，为了支撑这些短腿的战斗机的长途奔袭美国竟然将14架的 KC-46 和 KC-135空中加油机直接就停在了特拉维夫的本古里安机场了。还有因为沙特和阿联酋等海湾国家由于害怕遭到伊朗报复，拒绝向美国开放领空用于对伊打击美军呢就将打击重心转移到了约旦机场。目前的卫星图片显示，这里密密麻麻停放了超过60架的美军战机，包括 F-15E 攻击鹰、F-35A 隐身战斗机以及 A-10游猪攻击机甚至还有大量挂载电子吊舱的 EA-18G 咆哮者。纽约时报透露五角大楼大幅削减了住在巴林和卡塔尔的人员将其降到了不到100人的规模，并将所有的军舰全部撤出了巴林港口。为什么呢？因为波斯湾的平均水深只有50米就像一个拥挤的澡盆美军呢极其忌惮伊朗革命卫队海军那1500多艘载满了反舰导弹和鱼雷的蚊子舰队美军航母呢退到了阿拉伯海和地中海，就是为了拉开安全距离废掉伊朗的近海不对称的优势那么拥有了如此庞大的兵力，美军接下来该怎么打呢？我们先要明白一个大前提特朗普政府是绝对没有兴趣像2003年伊拉克战争那样派几十万陆军进入到伊朗打一场旷日持久的地面治安战的。因此美军接下来的战术选择将是极端冷酷且高效的防区外精准打击和自主化战争。战争打响的前几个小时呢，必然是电子战和反辐射导弹的狂欢伊朗为了应对美军的隐身战机呢，近期从俄罗斯紧急采购了500套柳树便携防空导弹，还引进了中国的反隐身雷达。然而，在美军 EA-18G 强电磁干扰和 F-22、F-35的隐身突防下，这些系统呢将面临严峻的考验一旦防空网被撕裂了，B-2隐身战略轰炸机以及从驱逐舰发射的几百枚战斧导弹将如期而至。打击目标非常清晰了，首先是核设施。尽管福尔多核设施深埋在山体之下，但在美军重型钻地弹的连续穿透打击下，其通风口、供电和出入口将彻底被摧毁技术无法抹除全部的浓缩铀，也能让伊朗的核计划倒退几年甚至10几年其次呢，弹道导弹的生产线位于德黑兰郊外的帕尔钦和霍尔吉的导弹制造基地，尽管近期加盖了混凝土的石棺，试图抵御空袭，但是在美军的多重打击下，依然在劫难逃。美国的目标就是让伊朗失去制造和发射射程为3000公里的弹道导弹的能力最后呢，结合以色列摩萨德在伊朗内部的情报网络，联军将对军队的指挥官、核科学家以及强硬派政治高层实施无情的定点清除正如报道指出，如果外交手段彻底失败，特朗普不仅会打击核设施甚至会考虑直接针对哈梅内伊及其继任者等最高领导层进行斩首打击。说完了具体的战术，那么美军持续不断的空袭为了点什么呢？首要的目标之一呢，就是瘫痪伊斯兰革命卫队和巴斯基民兵的指挥、通讯和后勤系统了。当镇压群众的部队陷入群龙无首、通讯中断的混乱状态时，会发生什么呢？这正是美国和以色列精心设计的剧本了。通过外部的军事去功能化，为伊朗内部的反对派创造一个巨大的权力的真空期一旦政权的高压锅失去了革命卫队这块重压阀，压抑已久的数千万伊朗人、被海外力量武装起来的库尔德分离主义以及海外流亡的反对派，将如同开闸的洪水一般冲向德黑兰的权力中心美国呢，甚至不需要派出一兵一卒去占领德黑兰，他们只需要在上空保持绝对的制空权，为地面起义的反对派提供情报支持和空中掩护。当现在政权的官员开始疯狂地向海外转移数以千万计的资产时，这个以宗教意识形态为外衣、依靠暴力系统维持的政权，将在内部的起义和外部的打击下轰然倒塌了。战争的齿轮一旦开始转动，其巨大的惯性将碾碎一切犹豫和幻想。伊朗长期以来奉行的边缘政策，试图利用代理人网络，比如哈马斯真主党、胡塞武装，在海外打消耗战，
同时在本土呢构建核保护伞。但如今呢，抵抗之虎已经被以色列的重拳打得支离破碎了，核设施呢面临灭顶之灾，国内民众的怒火更是直指政权核心。现在的政权还能支持多久呢？我们拭目以待吧。接下来几个星期呢，我们要观望一下，究竟是政教合一的县政府能够挺住呢，还是他迅速垮台，反对派迅速上台？而且呢，对于我们来说，最有价值的是美军在这20年里新的作战体系是什么样子的，然后我们得快速制定出相对应的策略。好了，我的视频呢也就差不多了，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五人。如果你觉得我分析的还算不错呢，请点赞、关注并转发。如果你有不同的意见，欢迎在评论区与我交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